大家好，这里是试驾现场，我是周宇轩。那今天呢，跟大家聊一台2021年初刚刚上市的2021款卡罗拉新增的1.5升三缸版本车型。其实关于这台车啊，我一直有一个疑问，因为此前上市的卡罗拉其实它在动力布局上已经相对比较完善。那第一呢，到 1.2T 的汽油版本往上可以有1.8升的双擎混动版，甚至再往上还有插电混动版本车型，其实是一个比较完善的动力配备了。那新增一台1.5升自然吸气车型是为了什么呢？那最初呢，我认为它是要拉低售价区间，是不是给消费者一个更加低廉的选择，但实际发现它上市之后并不是。那除了手动版本车型以外，那其余的三款车型其实是与 1.2T 的同配置版本车型，差价也不过3到4千元。其实这么一个价差，对于一台10万元左右的家用轿车来说，真的不是一个大的数字。那所以带着这些疑问，我去参加了一次卡罗拉的内部沟通会，了解了一下这台车它究竟为什么会推出。那我从沟通会上呢也了解到，其实1.5升三缸版本的卡罗拉的推出啊，有一部分原因也是因为排放的这个积分制度，其实这个东西就是咖啡法则和双积分的制度了。那关于这个问题，我举一个数字啊跟大家说明，2020年卡罗拉其实一共销售了338000台车型，而 1.2T 车型每卖一台车，它整体的积分是减0.8分的，而未来1.5升车型每卖一台其实是加0.02分的。所以知道这么一个分之后，是不是你能了解到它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这个推出的呢？那回到产品本身，其实1.5升三缸版的卡罗拉其实它也有自己的一些特点，那接下来要说它的核心就是这台1.5升三缸发动机了。那这台代号 M15 的1.5升三缸发动机呢，其实也是基于 TNGA 架构上研发的一台新的发动机。那它的最大输出功率121马力，峰值扭矩148牛米。那这台发动机呢，它的热效率达到了40%，压缩比达到了很高的13:1。那你一定要有一个疑问啊，13:1的压缩比用不用用很高标号的汽油？那答案自然是不会，厂家也说了，92号汽油即可。那另外呢，在发动机的技术层面，其实这台发动机应用了创新的平衡轴、进气谐振器以及液力变矩器内置动态阻尼这些技术。在发动机的重量方面，它相比 1.2T 的 NR 发动机是减重了25公斤，其实这是一个不小的数字了。那除此之外还要说一下，就是它后部的这个隔热层，其实它采用了一个3层材质，而2020款车型其实是采用2层材质的。那这个做的目的啊，其实是为了让车内的隔音会更好。那具体效果如何，我相信一会儿试驾起来才能感受到。那变速箱方面呢，它匹配的是一台能模拟时速的 CVT 变速箱。那另外刚才提到的手动版本，那匹配的是6速手动变速箱。那接下来呢，再啰嗦一些外观内饰的简单变化啊。那1.5升车型其实全系是标配 LED 前大灯的，那包括自适应的远近光功能，底部 LED 雾灯也有标配，侧面是一个15英寸轮圈。那和 1.2T 车型不太一样，就是 1.2T 车型其实提供的更多是16和17英寸的轮圈。那尾部呢，其实识别这台车很简单， 1.2T 车型的右下角是有一个 D4T 标识的，而1.5升车型其实尾部很干净，什么都没有。那关于车内配置呢，其实包括自适应巡航、预碰撞安全以及车道循迹这些功能也标配在了1.5升的全系车型上。那我个人还是觉得非常好的，因为这些功能真的使用的场景非常的多。那除此之外，在设计层面我想了想，好像似乎没什么变化，所以接下来我们的重头戏就要来了，好好看一下这台车。那首先呢，要跟大家说一下，由于这台车目前还是一个试装车的阶段，且没有一个正式手续，所以我们只能在场地内简单试驾一下。那我呢，结合之前试驾过一次的感受，来跟大家聊一聊这台车型。那接下来回到正题，说一下这台1.5升三缸发动机的表现吧。我之前也开过 1.2T 以及1.8升的混动版本，那就这台1.5升三缸发动机啊，我觉得它在平顺性上确实做得还是很好的。整个动力输
出其实是一个自然吸气发动机的这么一种特性。那论它有一个什么感受呢，让我很明显，就是它油门前半段，尤其是前50%和动力的这种衔接的这种灵敏度还是很好的。为什么要用很好的来形容呢？因为 1.2T 的那个汽油版的车型其实也在这方面表现得很好，而这台1.5升三缸发动机其实响应会更快一点。那这一点呢，其实我个人感觉是跟三缸发动机有一些关系，因为毕竟包括像通用啊以及福特的三缸发动机都是这么一个表现的特性。那接下来要说一下它中后段的这么一个加速能力了。其实它在中后段包括时速在60之后的这么一个加速上，其实动力并不是说绝对的充沛，我觉得仅仅是够用。但在城市中的这个使用来说，如果只是覆盖80公里每小时这个限速以内的这种行驶状态来说，其实这台车在60公里每小时以前的加速能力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就是基本可以满足你在城市通勤啊，比如一些超车的使用。那接下来呢，就是想和大家聊聊关于这台1.5升三缸发动机在震动方面的表现了啊。其实目前很多国内消费者好像一谈三缸就色变，觉得抖，觉得震，但其实我觉得那种感觉啊，应该追溯到我们的小时候，可能像夏利的这种三缸车啊，确实是非常抖。但如今这些产品其实不会再这样了，有很大的提升。而我们对于它的严苛要求，可能会去跟它的 1.2T 的四缸版本相比。而就我个人感觉啊，其实是用一种比较佛系的驾驶状态下来说，你基本察觉不出什么震动的感觉，这一点感受还是挺好的。但它有一些比较特殊的情况下，你会能感觉到有一些震动传到车内，比如在车辆其实从静止到刚刚行进的这么一瞬间，其实就是发动机在负载的一瞬间，你会感觉有一些震动会传到车内。那另外呢，就是在车辆其实一种急加速的状态下，但并非啊完全是地板油，而是车辆油门踩到比较深的情况下，那这种情况下也会有一些轻微的震动传到车内。但针对这个震动，我一定要说清楚，其实这个震动并非是会传到车门门板啊以及地板这些位置，也不会传到让我屁股呢能感受到的这种感觉，而更多的它是直接通过方向盘传到了我的手上，我能更直接的去感受到。那换到现实场景中呢，其实应该怎么解释呢，就是真正的其余三位乘客其实并不会感觉到震动的感觉，也就是驾驶员在刚才那两种情况下会感觉我手啊有一些抖震动，能感觉啊三缸发动机有一些抖了。那另外呢，其实刚才说到的这种静止到起步的这种状态下，可能会在堵车的情况下你会有一些察觉。那以上就是针对这个震动我的个人经验。那最后一点呢，其实就跟大家老生常谈的关于这台车的操控以及乘坐的舒适度的感受了。我相信大家啊，其实对于 TNGA 架构下的产品有一定的了解。其实这台卡罗拉1.5升车型也与 1.2T 啊，甚至1.8升的混动版本车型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异。那它呢，基本是表现的整个车啊是一个家用车的定位，在舒适度上做得很好。但实际你会发现，真正要挑战这台车的极限，甚至比如说啊，在有一些比较激烈的操控的情况下，这台车的整体感还是非常的优秀的。那这也呢，也是 TNGA 架构产品的一大特点。那简短的试驾结束了，我相信很多网友问啊，废话那么半天，究竟1.5升、1.2T 选哪个？其实跟我个人的经验来看啊，1.5升车型确实在配置方面有一定它的优势，但考虑到最终它的官方指导价，它和 1.2T 的同配置差价也就3-4千块钱，我真觉得 1.2T 一定是一个更保守的选择。不过别着急，考虑到现在目前经销商端的优惠情况，以及厂家对于1.5升车型的一个福利政策，其实这台车的最终落地价格啊，肯定会比 1.2T 低不少。所以考虑到这个问题，我相信1.5升车型它的性价比优势是不是就体现出来了。好，那今天我们就要聊到这里，如果大家对于这台车还有任何的疑问，我们可以到编辑博客以及新浪微博下留言，我们下次再见。